刚才呢，我们是在歌曲当中感受到了温暖亲情、浓烈的爱情。那下面呢，这位歌手将为我们带来一首全新演绎的情感，这是一首动画片的主题曲。藏民族是一个团结友爱、乐于奉献的民族。我从小在藏区生活，一直被浓浓的亲情、友情包围着。音乐是不分民族、不分语言、不分国界的。我也希望能够通过我的音乐来表达我对爱的理解。灵芝地区第一小学。安雷你好，谢谢，高正谢，谢谢。好，大正谢，谢谢你们。你们在等我吗？走，先生跟姐姐去玩去。这次来到灵芝，我看到了这些天真可爱的孩子，他们勾起了我很多童年的回忆。和孩子们一起欢乐的歌唱，尽情的舞蹈，分享他们的喜悦和幸福。这幅画是我们小小心意送给你。无论我走得有多远，我们之间只有7个音符的距离，我们都应该学会关爱和分享，将快乐传递下去。交流就是变得越来越少。那我唱这首歌也是为了唤起更多的爱，所以今天选了这首《呼唤》。冬怀的长夜锁。
谢谢，感谢阿兰，谢谢。刚才这歌唱的也很好，可是呢，还是想请你给大家解释一下，为什么选择这样一首歌？你要表达一个什么样的情感？我觉得在当今这个发展非常迅速的社会里，其实人与人之间的这个交流，就是好像没有以前那么多。可能是因为每个人他们的压力也非常的大，对，所以呢，我就是说希望，有时候你的一个微笑，一个你好，或者一个拥抱，其实可以给对方很多的鼓舞和很多的感动，就让这个世界能够充满爱，就这样。刚才阿兰演唱结束呢，我想请这个如彤老师来为阿兰刚才演唱做评点。刚才你的演唱，我觉得非常好，你知道吗？你刚才那个短片里面，你笑得非常非常的好看，比你现在还好看，真的，因为你是和灵芝的孩子在一起，他们的笑容一定会感染我们，很温暖，真的是特别温暖。其实你刚才说的感恩和爱，就我也去过西藏，也看过很多的一些公益的学校，也参加过他们的活动。我突然有一种感受，就是说，不要等我们失去的时候再去呼唤，也不要等我们错过以后才知道要去爱。这就是我想对你说。谢谢。